哇，贝贝，这时候这样子不对吧？哎、欸，你不要坐我的手啊！我老三，他坐在我手上。 你应该不要捉我手上吗？我们诺拉，诺拉，足够的金矿。我来了，在阴影中。 需要更多金矿，很受你的命。金矿不足，完了，他坐在我手上不动了。执行官，需要更多金矿。这堆石头可以用吗？哎，他强迫我不能用右手边，对我天，我右手被他封印了。听从你。 就外边一波了，怎么办？以荣耀而战，我来了，在阴影中。金风指示，为了荣耀而战。我们研发结束，金矿不足。我遭遇敌人了。我是虚空，你我和阴影是一体，你将荣耀转献给他。 行不行啊？这放大招，我右手被封印还是可以赢你啦。 解开束缚喽！需要更多功能瓦斯。我来了，在阴影中。靠！ 靠！他是超多鬼雷的。金矿不足。我来了，在阴影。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需要协助，这是预兆吗？需要协助吗？这是预兆吗？机会转。
你需秘密的嫌弃 NLD Russian Guard。非常明智，很有趣。本拉库会按照你所说的玩。屌虐！啊！你看，是不是从对方的一举一动就可以知道他放大招了，都不用侦查了。